来到中原时间9点整，2024年8月20号。那我们的讲师雨柔已经来到线上了，这时间点我们直接交给雨柔，雨柔麻烦你喽。好，那大家应该可以看得到我的画面。有，那团长晚安，然后大家晚安。我是新北市13团3国中罗浮群的，目前是副群长王雨柔。那今天我会跟大家分享，还有我的学弟妹们会跟大家分享我们在全12的一些甘苦谈。那我们就开始吧。那分享大概会分成这几个部分。那绿色的话是我自己会分享的，那就是分享我自己从全11到全12，从参加人员到带队团长的一些转变跟心路历程。然后在黄色的部分就是会邀请学弟妹们来分享他们自己在这次全12的一些体验、经验、赢钱的，还有一些在露营过程中的一些感受。那首先就是由我来先跟大家介绍，那就是我之前全11的时候就有参加，那全11已经是6年前的事情了。我那时候呢就是是参加人员，然后是行役。那在全11里面我是担任连队长，对。然后那时候呢当连队长的话大概就是执行团长或是执行我们小队服给我们的任务，然后就是安排大家要怎么去进行去完成这些我们得到的任务这样子。那比较多的参加人员比较多，就是在做这件事情。然后还有更重要的是在整个露营期间去参加模组活动。那这也是参加人员最重要也最有趣的事情。那可以看到下面那张图片，就是我们当年参加全11的时候的照片。那橘色那个是我，然后旁边是我的同年级伙伴。那旁边可以看到就是有星星表嘛，那个快乐跟负责我来跟大家解释一下。那我们团呢，就是在12条规律里面，我们团最重视的是负责跟快乐。那所以我就用这个东西来为这次参加人跟带队团长来做一个评比这样子。那先以快乐来说，就是大概是5颗星，就是当参加人员的时候是非常快乐的。那看那张图片就可以看得出来，就是我们连下雨天都可以，就是就算下雨了，我们也没有关在营地里面，我们还是很快乐的去旁边啊，去附近的营区跟别人打公关这样，然后就是玩得很开心，所以快乐当然是5颗星的。那再来负责的话，是3颗星，但是也不是说不负责任哦，就是3颗星是跟带队团长的那个相比之下，那因为我们在当参加人员的时候，就算是当到连队长，那我们要做的负责就是，为自己的决定负责，就是当下如果决定想要怎么执行这个任务，或是决定怎么安排大家做一些事情，那这就是为自己的决定负责。但是，就算你做的选择不是这么的适切，或是不是最好的选择，但你后面都还是会有团长，会有队服，小队服学长姐在帮你，就是可能善后或是支持你。所以在这边的负责其实不是不负责任，而是相较于带队团长来说，负责的责任比较少。这样，然后这大概是我在当参加人员的时候的一些心得。那毕竟因为全11已经是6年前的事情了，所以有一些比较细节模糊的，比较细节的事情我都其实有点模糊了，所以就比较难跟大家分享太多。这样，好，那再来的话就是这次的话就是当到带队团长，那这次也是已经是罗服了，那也刚好是大学刚毕业这样，所以在当带队罗服的话，就是比较起来，就是有要做的事情就更多，然后但是多呢是怎样子的多呢？就是刚刚有讲到说，像参加人员连队长就是负责执行嘛，然后安排跟去玩模组。那带队的话，就是连在从营期前面的筹备就要开始去思考说要怎么去筹备。那这是可以看到，就是我们这4个伙伴这边这3个穿比较深色衣服的这3个呢，就是我们团这次的3个带队罗服。那我们3个那时候的分工就是，我们把所有的
整个分工分成了器材，然后公关跟活动组这3个组。那我再分了这3个组之后，再去进行细项的一些。那器材大家就是很直观的可以知道说，就是团的器材啊，可能就是帐篷啊、竹材啊，或是然后还有包含一些营地的生活起居。那再来公关的话，就是我们在全11的时候有做一个让有团伙伴来我们营地的时候，可以跟他们介绍三峡的一个公关组的活动。那这次就延续到全12，继续让大家可以玩。而且因为这次全12刚好有安排一天是团的特色展示日嘛，所以就刚好有搭到我们公关组的活动。那再来就是活动组的话，就是像我们在活动露营活动当下的时候，不是会让那个学员去玩模组嘛？那我们模组是采配票的，所以这部分就是要由活动组来负责，就是协调他们要怎么配票，然后还有一些在他们在什么时候应该要去哪里做什么活动，那这就是活动组要帮忙负责做的事情。那我主要负责的部分是公关组，那在公关组之余呢，才会去帮忙活动组的事情，然后还有一些营前更久之前，大概这一年吧，这一年大概4月多的时候就开始筹备，就是关于全国大陆营的一些相关事项。那比如说像是学弟妹他们可能要上台表演萤火，或是要参加一些传统唱跳什么的那些活动、表演活动，还有一些他们需要会的技能啊，像是搭建一些营地建设，然后搭建帐篷，然后对，就是一些全国大陆营他们需要的技能，就是我们带队罗浮需要去思考说要怎么就是做，或者是要怎么安排这些集训的内容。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一样就是来看到我们的星星表，那一样就是由快乐负责，那更多了感动。那这个部分我等一下会稍微说一下。那首先是快乐的部分呢，快乐大家可以看到变成3颗星，刚刚是5颗星，现在变3颗星，也就是说就是快乐程度下降了。但是其实也没有那么不快乐，只是相较而言，就是当带队团长的快乐会下降，而且带队团长快乐并不是就是从可能像参加人员一样，是从活动模组或者去就是参加整个大陆营而得来的快乐。我觉得在当带队团长的时候的快乐是情感联系上的快乐，像是大家可以再看回就是这张照片。那刚刚讲说这3个是我们带队罗浮嘛，这个穿黄色的衣服是谁呢？这个穿黄色衣服的就是我们升上罗浮之后，我们还有去参加罗浮考验营。那这是我们在罗浮考验营认识的伙伴。那我们在报名全国大陆营的时候，就问他要不要一起去当带队团长，然后他就答应了。所以我们就在营区里面就有这几天就是那几天就有一起相处，然后一起活动。那就是成为罗浮之后认识的伙伴，可以一起揪团来参加就是这种大陆营，我觉得是很难得的事情。而且因为这个伙伴呢，他的分营区是第2分营区，那我们是在第1分营区，然后大家应该就是有参加全12应该就知道，第1分营区其实有点与世隔绝的感觉，就是跟其他分营区都离超远。所以这个伙伴呢，他就几乎每天晚上都会来找我们聊聊天，然后就是分享一下可能他们互相分享一下我们在团里面有遇到的一些事情，或是今天有没有发生哪些事情可以交流，然后分享一些快乐的事情啊，然后好笑的事情。然后我们就是因为白天大家都很忙嘛，所以白天就是几乎没有办法碰到面，或是没有办法聊到天。然后晚上的时候，我们就会一起做一些很有趣的事情，比如说像这张照片一样，一起敷面膜，然后一起可能吃个泡面，然后就是聊聊天。就是我觉得这个快乐是跟当参加人员的时候很不一样的一个地方。然后，除了这位伙伴之外，我们当然还有就是在其他时间认识的伙伴，然后来参加全国大陆营，然后我们就是有互相就是认亲，然后也是很有趣。所以我觉得，这种情谊带给我们的快乐，就是跟当参加人员很不一样的地方，然后当然也是很快乐。
那再来的话就是负责的部分，负责的部分当然毋庸置疑的就是5颗星，跟在当参加人员比起来，那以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来看，就是刚刚讲到说我们在当参加人员的时候，我们下雨天还可以出去玩，去打公关。但是呢，我们在当带队团长、带队罗浮的时候，我们下雨天不可能跑出去找其他我们认识的伙伴啊。那所以我们在当带队团长的时候，下雨天要做什么事情？下雨天要跟团长一起想怎么办，接下来要怎么样，就是让学弟妹可以安全的，就是有一个好的生活品质，一个生活环境，但是又可以继续他们的活动，所以这就是变成说是带队的团长需要去想的、需要去做的事情。所以当然负责的部分就是会变成5颗星，因为他要关心的不再只是自己或是自己小队，也不再是任务有没有执行完成，而是要注意就是整个团有没有在这个全国大陆营的活动里面的运作是怎么样子。对，所以就是负责5颗星，大家应该都同意。对，好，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比较特别是感动的地方。当然不是说当参加人员的时候没有感动，而是在当带队团长的时候，我觉得那个感动带给我的感觉是更深刻而且更震撼的嘛。对，以一个比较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啊，就是从筹备期间开始，就是因为在全国大陆营我们会需要可能表演啊，或是有一些营地建设之类的，所以我们在刚刚有讲，我们在集训的时候就会教学弟妹或是去训练他们的这些技能，或是他们要练习的节目。那我们在练习旗舞，我们的旗舞表演是将军令，然后是单旗表演。那在筹备期间呢，最一开始的筹备的时候，其实有很多学弟妹，在舞步的部分就是还没有记得很熟，而且那个动作也就是没有达到我们想要那种标准，就是很利落、很干脆的，又很精确的那种标准。所以我们在集训的时候，其实很盯他们，就是做那些动作做确实是盯蛮久的，像好像前面跳几个8拍就跳了1-2个小时，然后就是也是这样子，对他们有点严格，然后就有些学弟妹其实应该也是对自己表现还很不满意，所以就是练到压力很大，然后就有哭啊，有难过的。然后其实他那时候看到他们哭的时候，就是我也觉得我很想哭，因为我觉得好像对他们太严格，但是又好像不能太放松，但是又很希望他们最后的表现是他们自己也很喜欢，然后又找不到一个平衡的方法，所以我那时候其实也很想哭，但是我没有哭。然后就是看到学妹哭，学弟妹哭，我就觉得好难过，但是他们还是很努力的去练好。然后在过程中，就是他们还要去重新把我们一些旧的舞步去编成一个比较新的、比较华丽的一些动作的时候，他们也是编了好久，直到可能去露营的前1个礼拜都还在修改，还在练习。对，然后到了去走马濑那边的时候，他们只要一有空档，就会问学姐说：“学姐，我们可不可以拿旗子去练舞？”然后我那时候就看到，我就觉得好感动，因为他们那时候在集训的时候，其实练到感觉已经很不想要再挥旗子了，然后但是到了当地，他们又很认真的可以去一直想要去把他们的舞练得更好，然后直到上舞台的时候，他们因为我们表演是在蛮后面的，然后在他们前面的时候，分区萤火还玩得很开心。然后越接近他们要表演的时候呢，他们就开始有变比较安静了。然后甚至有学弟妹就是跑来跟我们说：“怎么办，学姐好紧张哦，怎么办？”这样子，然后他们一说我也很紧张，但是又要安抚他们不要紧张。然后到他们上台之后，我是帮他们录影的。就是我负责录影他们，然后我一边录手一边抖，因为我比他们还要紧张。可是看到他们最后的表现，就是我整个人很激动又很感动的那种。因为他们在上台表演的时候，那次真的是表现的最好的一次，而且是当时候在练他们集训的我没有办法想象到他们最后会做出这么棒的表演的，所以那时候的就是带给我的一个很震撼的感
动，对，所以我才会把感动特别放在就是当带队团长这边。好，然后所以这就是当带队团长可以比较得到不一样的评分。那针对这个评分呢，我觉得可以解释成就是快乐会变少，就是笑容变少，是因为责任变得更重了。那责任，但是也因为就是这些责任更重，所以才可以再带来更多的感动。所以我觉得当带队团长其实蛮值得的。那当带队团长，我们也并不是完全没有参加，就是里面全国大陆营的活动，我们还是有去玩一些。那我觉得比较特别是青年之夜，就是之前在当参加人员那时候，好像是我忘记是疫情还是怎么样，但是其实没有青年之夜，那时候不知道。然后就算有，我应该也不能参加，应该年纪好像还不到的样子。所以到这次罗浮的身份带队团长的身份去的时候，就有参加青年之夜，然后就会觉得哇，罗浮真的就是一个很酷的事件，然后一个就是大家都聚集在那边，然后一起嗨一整个晚上的感觉，蛮不错的。所以就是我们还是有去参加一些活动。好，然后那再来就讲讲为什么会想要来当带队团长好了。那但第一个是因为团需要我们嘛，需要我们去帮忙带学弟妹去参加这个活动，所以我们就同届的揪一揪，就去说好啦，那我们就去当带队团长吧。然后去当了之后，就觉得我们应该要当学弟妹的靠山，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就是照片后面这些哥哥姐姐，这个不是，这是团长，然后这边哥哥姐姐，虽然学长不在里面，但是学长有来看，就是他来看我们。对，那这些学长姐呢，给我们的，这些学长姐在我们全11的时候，他们就是我们的带队团长，然后我们那时候就是可能有些是小队长、连队长，或是就普通的小队员这样子。那我们在那时候就是对他们的感觉，不管是在全国大陆营，还是在团里面的其他活动的时候，就是这些学长姐给我们的感觉就是靠山，他们就是我们的靠山，就是对，他们是我们的靠山，然后只要有他们在，我们就会很安心。然后他们无论是能力，就是做事能力，或者是关心学弟妹，或是各种很温暖的感觉，那这感觉是我很就是怎么讲，我很喜欢，然后我也很想要像他们一样，他们就是我们前进的一个目标跟方向，就是对，然后我们就很想要以学长姐他们的榜样跟学长姐带给我们的感受为就是目标，去希望可以带给学弟妹们一样的感觉。那就是希望可能学弟妹遇到问题，他们没有办法解决的时候，他们可以来找我们，然后找我们，我们很快的解决，可以让他们觉得哦，学长姐就是只要他们有问题出现，就学长姐一定有办法解决，让他们可以很安心这样子。所以就是我也觉得这也是一个蛮重要的一环，就是来当带队团长很重要一环，就是可以当学弟妹的靠山，让学弟妹可以在全国大陆营里面去好好的放心的体验那些活动，然后去认识更多的伙伴。那这当然也是统军活动最重要的一个目标嘛，去认识伙伴，然后去体验更多不一样的平常没机会体验到的活动。那再来就是我们团其实蛮看重传承，就是不管是意义的传承、精神的传承，或是实质的节目啊，或是什么样的传承。那我觉得学长姐他们有很认真、很努力的把他们想要传递的精神跟感觉带给我们，然后我也希望我们有这个能力，可以去把就是我们感受到的东西，再继续往下传递给学弟妹，让学弟妹也可以感受得到。对，这是我自己想要来当带队团长的感觉。然后好，那我的分享大概就先到这边，因为后面还有学弟妹们想要让他们分享他们自己在全国大陆营的一些经验，毕竟这应该也算是他们第一次参加这种比较大型的露营，除了有些学弟妹有参加过世界大露营，那就邀请他们来分享一下。那我就把时间交给是若晴吗？若晴要先吗？
对，好，听得到吗？这样听得到吗？可以哦，听得到。好，嗯，好，那我是我们这次那个峡中团去全12大陆营的参加人员里面的连队长，然后我叫廖若晴这样，然后我想要分享的是我们参加，就是我以参加人员的角度，然后分享那个我这次参加露营的那个感受这样。出发之前，就是刚刚学姐也有提到，就是我们在出发之前，我们就有呃很多的什么集训这样，对，然后刚好我们那时候还大九那一届，我们这一届刚好考完会考，时间比较多这样，所以这次像是营门啊，还有公关组比较都是我们这一届在负责这样，然后这个是我们出发之前我们在学校练习搭帐篷，然后还有我们在搭营门，然后还有在练舞的照片。就是我们因为我们出发之前团长也一直跟我们讲说，大露营跟那种3天2天的小露营是完全不一样，就是累的程度啊，或者你需要的技能啊，那都不能直接比。所以我们出发之前，我们自己也很紧张，然后我们也做了很多的准备，这样。比如说搭帐篷不熟，我们就是真的在学校试搭过一遍，才知道自己原来跟团部的帐篷这么的不熟悉，我们一直搭错，然后一直被骂这样。然后还有搭营门也是，就是我们搭完才知道，原来我们绳结这么烂，我们搭到吵架这样。然后还有跳舞也是，因为我们就是除了萤火表演，然后我们也有那个传统唱跳，也有报名传统唱跳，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那个进场的表演这样。我们在集训的时候一共排了3个舞蹈的表演，对，然后我们集训的时间真的除了搭帐篷、搭绳结，就是一直在跳舞这样。哦，等到了营地之后，这个是我们在大营门的照片，就是我们到营地之后，因为我们一开始是在搭帐篷的时候就发现我们营地的大小跟一开始收到的不一样，所以本来在学校想的营地规划都不能用，然后团长还有学长姐就一直在就好不容易才把我们帐篷要睡觉的帐篷都塞进去了，然后我们到晚上才开始搭营，然后结果我们搭了一个晚上，架起来之后发现架不好，因为空间太小，然后再加上我们打的又不是很整齐很好，对，我们搭的不是很好这样，所以我们搭了2个晚上，还3个晚上，应该是2个晚上吧，对，差不多两三个晚上，我们才把它终于搭起来，在那个分享那一天把它搭起来，然后有让那个别团的伙伴来体验一下我们的营门的。我们营门是可以，就是可以把它关起来，有机关可以把它关起来这样。然后，对，真的很呃就是我们搭营门的时候啊，我们一开始团长，因为我们搭营门搭了很久，然后呢，就是第2天吧，还第3天我忘记了，反正就是我们团长跟我们说，哦，那个因为你们营门搭的太慢，然后你来不及把它架起来，来不及在那个评审人员把他们架起来之前，不是我讲错，评审员来评分之前把它架起来，对，所以这个可能没有评到分这样，但是我们还是要把它搭起来。然后我那时候听到的时候，我真的很难过，因为有一种准备了这么久，但是好像没有让很多人看到这种感觉。然后
我答应的时候，我真的很崩溃，因为晚上又想睡觉，然后又要打绳结，就是我真的觉得还好，我们最后有把它搭起来，就是虽然搭的时候很累，但是把它搭起来，这个真的还蛮壮观。对，然后还有这个就是我们在跳舞的时候的照片。我们就刚刚学姐有讲，我们不止在学校练习，我们在学校一直练，然后我们到营地之后，那个学弟学妹还有我们也都，我们抓到空档就想练习，因为我们真的觉得我们跳的很烂，对，我们那时候是真的觉得我们可能跳的不够熟练，不够整齐，然后有一堆动作不记得，然后我们一堆地方跳的很乱，所以我们真的到营地，我们真的找到时间就开始练习这样，然后这个是他们练习的时候的照片。然后这大张的这是表演时候的状况。虽然我们最后也没有选上西边萤火，但是我们跳舞的时候，我们真的练习了很久，然后跳舞的时候上台表演真的就是对我来说，我感觉那就像是一瞬间的事情，我们练了超久，然后上台一下下就一转眼就没了这样。但是就是对，这也是一个很难忘的回忆这样。然后还有这个就是在第4天的傍晚，我们的营区不是下了大雨嘛，然后在那个时候因为在那之前我们的营地就有2顶帐篷，因为营地会自己有水冒出来，营地会淹水，所以我们就已经有2顶帐篷撤到底下的迎风第1排去，所以下大雨的时候，那2顶帐篷被风一直吹，然后加上我们的拉链又有窗户忘记拉好，所以我们的帐篷里面直接整个淹水，然后我们所有东西都泡水湿掉。然后我们那天晚上就在搬帐篷啊，整理东西，搬帐篷，然后拿一顶新的帐篷出来睡觉，然后隔天早上一大早再起来把它收起来，然后再去整理我们的东西，这样反正就整个很狼狈。对，但是这也是很特别的一个回忆，因为在学校的时候不会遇到这么大雨，我还是得睡在帐篷里的状况。就是平常在学校露营，我们真的遇到大雨，我们大不了就是撤到室内这样。可是在这边的话，就是我东西湿了，你湿了也没办法，你只能等明天再晾干再用。你帐篷湿透了也没办法，你只能等明天太阳把它晒干，然后晚上回去睡。就是对，很特别的回忆，然后也得到一个教训，就是帐篷拉链要拉好这样。然后这是我们依依不舍的离开营地之后，对，我们回到峡中，我们还有很多的就是保养啊，然后整理帐篷啊，保养器材啊，我们刷银钉刷了2天，就是很崩溃。然后还有我觉得我有一些关于我个人的东西想要分享，就是我去年我有参加过那个韩国的世界大陆，然后当时我只是就是一个小队员，年纪最小的学妹这样子，然后我就都听学姐的，都听团长的，我就傻傻的去玩就好了。但是那次是我第1次的这么大露营的经验，然后这是全12是第2次，然后我这次是连队长这样子。但是我那时候我在营地的时候，真的觉得我当连队长好像就是怎么讲没什么用，对，因为有学长姐在，然后有团友在，所以我觉得我怎么讲我觉得我是一个传声筒这样。然后可是就是真的有当连队长，就真的会体会到，就是跟当小队员的时候差别很大。这样就是我当小队员，我只要听其他人讲就好，我学姐叫我穿什么我穿什么，学姐叫我干嘛我干嘛。但是当连队长就会要想到的层面就比较多，像是就是我今天那个下雨了，要不要让大家去拿雨衣啊，拿雨鞋啊干嘛，或者是晚上几点要集合，我要什么时候出去集合大家之类的，
是差蛮多的。而且还有像上次在韩国的时候，因为台风我们就提早离开，所以其实没有在营地遇到下雨，所以这次帐篷淹水，在营地遇到这么大的雨，其实我也是第一次这样。对，然后我的分享就到这边结束，然后下一个是嘉颖。听得到吗？可以。好。然后我是参加人员的2小小队长。我想分享在全国大露营的期间，就是集训的时候的感受。因为我们有3种舞要表演，所以呢，就是很多时间都是在练舞的。然后，全国大露营会萤火表演的时候，我们是表演将军令，还有游行要表演的是牛仔很忙，跟传统唱跳的洗刷刷。然后，当我们在练将军令的时候，遇到最大的困难就是刚开始学的时候，因为这次的将军令跟我们之前学的那几个版本就是比较不一样，有很多动作都有改过，所以呢，我就觉得超级难。然后像是有一段是要就是拿着单旗，然后在背后的头上转的那边，然后看别人练的时候就已经觉得很难，然后自己做一遍又觉得真的很难，所以呢，就一直练一直练。然后有好几次就会觉得说这真的好难，然后就有一种很想放弃的感觉。可是看到伙伴们也在练习也在进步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说我自己应该也要更努力，然后去把这个舞蹈练好，然后好好的在全社的时候表演。然后另一个是牛仔很嘛，然后因为那个是我们大9要先自己学，然后学完之后再交给学弟妹。但是呢，我们自己在练的时候，刚开始练就觉得我们肢体障碍很严重，所以我们原本是就全部大9一起练，然后对着镜子，然后后面就想说，那不然就先分开，就是自己找镜子，然后自己用手机看的影片学，学完之后，如果有人还不会，那我们再去就是互相教、互相帮忙这样，然后到最后的时候，我们又自己就练一段时间，然后再自己再全部大9再跳一次的时候，就会觉得说，其实就是进步很多。然后另一个是什么？我们另一个是跳那个洗刷刷传统唱跳，就是因为传统唱跳它不行有音乐，就是要自己唱的。然后我觉得这是对我们来说没有什么困难，因为之前在5月底左右的时候，学弟妹们有办那个送旧给我，然后有一个送旧的表演，就是他们要跳洗刷刷给我们看，然后他们那时候是有用音乐的，可是音乐就突然没有了，然后断掉，他们自己唱，然后自己跳，然后就觉得很感动，他们可以在就是没有音乐的时候，然后突然的自己接上去，他们很厉害，然后所以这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然后再来是露营期间的时候有2次下雨，然后我觉得我们都很欢乐，就是我们会在好像第二次下很大，然后就是那种雨都淹进来的那种的时候，我们是在帐篷里面唱歌，就很欢乐。然后这次的大露营是我第一次当小队长，然后也是参加这种比较大的露营，所以呢，我觉得很紧张，对带好之类的。只是在露营期间的，就是那几个晚上，我就会跟几个比较好的伙伴，稍微我们就是谈心嘛，算是谈心吧，反正就对，就是谈谈就是我们当天的状况，然后什么什么的。然后结束之后，就是整个活动结束之后，自己想一想，就会觉得说，其实，虽然遇到很多困难，或是对，就是遇到很多困难，那就是当一个经验吧。反正就在当下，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也会有学长姐他们在，然后你就会觉得比较放心，然后伙伴们也在。对，就这样，我的分享就到这边。
所以我们今天还有还有我，喂，好，麻烦来有听到吗？ Harry。不好意思，对， OK，没问题。谢谢。好，我是这次参加第12次全国大陆营的，我担任在亚国中第3小队的副小队长，我叫黄玉恒。然后，这次因为在我们团里面，在大陆营之前的集训的时候，有一段时间和我们家有的行程是重叠到的，所以我只有参与到大陆营前两三天的，就是总集训这样。然后，但是所以很多时候就是很多东西和很多是团长交代的事情，我是有漏掉的。但是因为就是但是因为我也是有参加在韩国的世界大陆营，所以很多事情我是用那次世大的经验来做，就是做推断的。对，就是有些事情是相似或重复的，所以我没有因为这样然后很乱，然后有做大错之类的。对，然后呃。然后在就是因为我们不好意思因为我们全国的时候，我们的就是在跑模组嘛。然后因为不好意思，我再一次，全国的时候一个重要的活动是跑模组，就是每天跑那个大会开的模组。但是最后一天的时候，我们不是最后一天，是雷一的前一天，因为我们大家拿到同章的模组数量都够了，那个印章数量都够了，然后大家就决定说，我们这个小队大家就决定说，有些人可以不一定要每个模组都跑，我们可能就大家分开，然后可以去到处走走，跟别人交流一下，不一定要为了模组然后走大老远。对，然后我在那一天的时候，我跟伙伴去了菲律宾的领地。然后因为那边的伙伴就是师大的经验给了我一个在大陆营算是蛮重要的能力，就是交换东西和用英文跟别人沟通。然后我觉得我在那个菲律宾的营地，我有做到这样。对，然后在这次大陆营我担任副小队长。那因为我就是我也是第一次当大陆营的副小队长，因为之前师大的时候是单纯的参加人员，没有干部的身份。对，我也是第一次担任副小队长。然后在很多就是带队啊，或者是一些小队长在出公差的时候，我也非常紧张。那很庆幸的是，我没有把事情搞砸，然后也很顺利的完成了这次的任务。这样，对。那我今天先讲到这里，谢谢。好，谢谢玉恒的分享。那我们辖中接下来还有哪位伙伴？还有好了，怡婷来，麻烦。我没有办法开视讯。没问题，没问题，那就直接这样子可以，谢谢。我分享一下，我这一次在大陆营，我是担任一小的小队长。我其实没有想过我会当小队长，因为我们那一队就有2个学姐，然后连队长，然后还有一个
也是就是小队的工作能力都很强，然后我不知道小队长会选到我，我觉得我这一次当的好像不是那么好，就是有时候我会愣在原地，然后不知道要做什么。对，然后我分享一下下雨的事情，因为我觉得很印象深刻。第一次下雨的时候，我们都很紧张，因为下暴雨，然后不知道怎么办。然后那一天帐篷全湿，然后那时候我们是一开始的情绪都是超级紧张的，后来有缓和一点点，然后才开始有唱歌。但第二次下雨的时候就已经完全不怕了，然后就开始唱歌。然后第二次下雨的时候也没有任何东西湿掉，就是帐篷也都里面都是干的，然后晚上可以住那种。我们有进步。然后我觉得这次露营应该是让我进步蛮多的。我是第一次参加这种大露营，然后之前我参加的活动是比较小型的，然后不然就是那种都只当小队员，然后不当干部的那种。然后第一次有一种让我觉得责任蛮重大的感觉，有点紧张。然后有些事情我觉得做得不够好，应该差不多这样吧。好，谢谢怡婷哦，谢谢。就是很棒哈，就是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新的体验。那我们接下来我们还有其他的伙伴吗？接棒的，喂，这样有声音吗？于晨是吗？好的，对。好，我是这一次全12的第4小队的队员，然后我来分享一下我那个。好，然后就是左边这张图是我们在跑模组的时候，这是我们的第一个模组。然后这个模组我觉得它很有趣，就是这像这边图有看到，就是有一根很长的，然后又很粗，然后这个木头很高，就是我们要全部的人都翻过这个木头。对，然后我觉得其实这个蛮酷的，这个要就是有策略才能通关这个模组。当然，就是这个模组也花了我们很多的时间，但是我觉得，而且我们有认识了其他国中的伙伴，就是他们是第5分营区的，对，然后我们就这样认识，然后一起闯关，然后我们也就是在第3天，对，这个是第3天的模组，我们就这样认识，然后接下来的几天我们也有一起，就是我们去他们的营地，他们也有来我们的营地，这样子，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体验。然后呢，右边这张是好像是第6天还是第7天的时候，我们在第1分营区前面的模组遇到的，就是马来西亚的伙伴。然后那时候其实因为大家都很累，所以就是在闯关的时候，就是大家就是有时候会打瞌睡这样子，但是最后关主把我们一起就是聚集起来，然后就是我们团的跟马来西亚的伙伴都就是一起在同一个区块里面，然后一起回答关主的问题，然后那个气氛我觉得就很欢乐，很融洽。最后我们也有拍一个合照这样子，我觉得就是有认识国外的伙伴，我觉得这个体验很赞。对，然后接下来左边这张图是那时候好像是第3天的晚上，还是第2天晚上，就是我们突然被告知说，就是突然被问说我们会不会搭驾照，然后就是我们就几个中巴，然后好像大概5、6个中巴就开始一起搭高驾照，然后那时候就是我们
从量竹子，然后到测量那个角度，然后就是避免说它会不会歪掉之类的。就是我们其实讨论了很久，然后中间也是有一些纷争，就是在讨论说这个很像 A 的东西到底要不要有一个角度，然后上面的横杆到底要不要放。然后就是因为这个高架照，我们其实搭了很久很久很久，但是最后第五天的时候，还是要把它搭起来。就是我觉得看着这个高架照，然后上面放的餐桶，就是还有一些就是东西，然后可以让我们这个高架照有很大的用处。其实我觉得那个感受很不一样，尤其是跟伙伴一起搭的高架照，然后就会看到那个高架照，就会有一点，不是有一点，是很大的成就感。那右边这张图就是我们回到峡中的时候，我们在做器材整理，就是该上架的东西要上架。然后呢，有一位伙伴就看我没事，他就问我说：“哎，萧雨辰，你要不要一起来组装这个电风扇？”然后我就但是其实我对于电风扇组装是完全没有经验，我根本不知道这个东西要放哪里。然后我就是跟着他一步一步，然后就锁螺丝，然后把这些角叶片，然后把它慢慢组装，然后就把它弄起来了。然后我就看到，哇，这是我组的电风扇。然后就是那时候打开那一瞬间，然后可以非常就是可以很成功的运转，然后吹起来也蛮凉的，然后就会感觉，哇，我组了一个电风扇，好爽之类的。就是我觉得很棒，对，就是很新奇这个经验。那我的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好，谢谢于晨哦，哇，棒，就是很新的体验，让自己非常开心。OK， 好哦，那我们还有哪位伙伴接棒呢？有这个是陈，稍等一下哦。这样有声音，这样有声音吗？声音有一点小，有没有办法放大一点？这样子哎，好多了，谢谢你。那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就是在大露营期间一些我自己比较印象深刻的经验。就是像这个是集训的时候，然后我们花了1天多的时间在做这个名牌，然后从一开始在生科老师的帮忙下，然后一片片带有名字的木板被切出来，然后后来大家一起画，到最后的成品就是每个上面都有不同的颜色，然后出现在大家眼前的时候，就算不是什么特别困难的步骤，但是还是会很有成就感。而且之前也没有做过像这种的名牌，都是只有一片，然后护背而已。然后这个是我们在
分站的时候遇到的一个关卡。一开始的时候，我们要在水盆里面放一个盘子，然后把铝罐叠在上面。看起来是一个很简单的游戏，但是它就只限于看起来。我们叠了很久才成功。叠完这个铝罐之后，我们还要叠这个胖胖的塑胶桶，要叠5个。但是不管我们怎么一直尝试，最后都还是一直倒。一直到最后关主都跟我们说他要收官了，我们还是没有成功。然后这个三角横渡是我们最一开始的一个分站。那时候我们离开集合场，然后要去这个关卡的时候，才一开始我们就往反方向走了，所以我们就迟到了好一会。那时候其他伙伴都已经在玩破冰游戏，于是我们一去就是在听规则，然后开始游戏。一开始的时候都是其他团的伙伴很踊跃的上去，然后直到后来我们每个人都轮流站上去，然后才发现真的不简单。就是一开始看其他伙伴在上面一直晃，觉得很有趣，但是上去之后才发现每跨出一步都要保持平衡。然后我们所有人都在第一条绳子的时候就掉下来，除了这一位伙伴。然后虽然他一开始站上去的时候就开始喊着好晃好晃，但是他是我们里面唯一一个从第一条绳子，然后跨过了2棵树之后走到第3条绳子上的。然后关主也说，那个走到第3条绳子真的不容易，然后以前好像都还没有人走上去过。然后最后这张照片是我们在空闲的时间，我们去了那个公园，我们这群人把那边的每一个设施都试了一遍，然后就是虽然会觉得好像国中了，然后还去公园玩，感觉很幼稚，但是它真的很好玩。然后一开始可能怕会很尴尬，但是后来我们每个人都玩得很嗨。然后我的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好，谢谢星辰。好，就是只要肯走出门哈，就有所收获哦。那我们接下来还有谁呢？谁接棒呢？哦，那我们谢谢峡中的伙伴今天接棒。我们看一下今天他们总共有几位来接棒啊？1、2、3、4、5、6、7位，超厉害的。他们用接棒的一个方式来完成了今天的这一场讲座，分享的讲座，真的是很用心哈。就是我们谢谢钟宏团长，就是总是提供孩子舞台哈，努力的帮他们创造舞台，然后就是他们促进他们一起来这边跟大家做学员的一个经验分享。好，那我们今天现在这个时间呢，我们先开镜头来跟大家就是合影一下吧，各位。然后都在了吗？大家一起拍3、2、1。好，我们谢谢峡中今天的各位伙伴，就是很棒哦，很厉害哦，就是谢谢观赏被学院讲座。请帮忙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